我们先看一看，首先这个丁丽丽主观上到底是故意，还是呢过失？你看啊，她先撞上了第一辆车之后，失控，然后又撞了第二辆车。这段时间里，咱们暂定为啊，他是过失，但是他没有把車停下来，或者是减速，而是继续行驶。这属于什么？这已经能算是肇事逃逸了。接下来的情节呢？直到撞上了下一辆车。这个情节算什么？这种性质和后果已经是交通肇事罪所不能涵盖的范畴，而已经涉嫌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了。但是故意继续驾駛和故意拿车瞄着人撞，是不是还是有点不同？这，咱们来看一下啊，发生车祸以后，他这个车内啊，这个档位的形态是什么？这在倒档。对，在倒档上，咱们就可以推测呀，他当时没想把这个车停下来，他想把车倒出去，还想继续行驶。从客觀上來講，他不能再繼續行駛，而被迫停了下來。這說明什麼？這說明啊，他的主觀意識上還是想逃離現場，對不對？還真是這樣。哦，從這些情況來看，我認為應該給他定以危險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我復議。我同意。好。喲，人到齊了。你們什麼情況啊？在電話裡跟我說要取消我們的律師委託。因為有大喜的事情，藍茵娛樂要收購我們天雷了。藍茵娛樂，田姐，那不是我們的死對頭嗎？藍茵娛樂呢，現在正在力捧一位新人，叫204。他和丁麗麗是一個路線的藝人，所以丁麗麗出事了以後，最想跳起來歡呼的自然是藍茵娛樂了。田姐，那麗麗哥呢？你放棄他了嗎？藝人不愛惜自己的羽毛，我也沒辦法。丁麗麗的案件一出，我們上面的母公司彩雲影業的市值整整蒸發了14個億。公司呢，就算是想要挽回它的顏面，代價也太大了，維持經營十分艱難。所以這個時候，藍茵想要收購我們，反而是把我們拖出泥潭的最好辦法。這產品嘛，更新換代很快的，只要公司還在，想要捧紅一個藝人不是什麼難事兒。可是，哎呀，小夢，我知道你是我手上最好的經紀人，以後我還安排你跟一線。那麗麗哥呢？哦，這也是請兩位大律師來到這兒的原因。第一呢是分享喜悅，第二呢是解除律師合同。這個丁麗麗的案子以後怎麼判、怎麼賠，與我們公司無關了。行，我明白了。歐陽律師，這次跟您合作很愉快，希望下次還有機會向您討教。我是想說，這個案子我繼續打。歐陽大律師，您的價碼太高了，我們就不勞您親自出馬了。律師費結算到今天，之後互不相干。歐陽大律師，既然這一次您這麼有把握，那我就緊跟您，向您學習，打完官司再分手。
你上哪去？田姐，我是因为丽丽哥才踏入这行的。我既然是他的经纪人，我就会跟他到底。丽丽哥不唱了，我也不干了。这一个个都吃错药了。怎么可能？公司不帮我赔钱了？所以，现在欧阳和律师和我都是在替你免费辩护。如果你想要得到一个好的判决结果，那就请你好好配合。哼，免费辩护，世界上哪有这么好的人？还不是因为我可以让你们上头条。丁丽丽，你知道这个案子6死2伤的严重程度是足以判你死刑的吗？我知道，我也知道，这个世界上就没有一个人是真正关心我的。那是因为你所做的行为不值得让人关心。我这么跟你说，在你成名之前，我早就是一名知名的国际大律师，不用蹭你的热度。为你免费打官司，也不是因为可怜你，是因为我敬重我的职业。公诉人，在上一次的庭审当中，他的证词有遮掩之意，这一次是否予以确認？经公安機關補充調查，米柔為了偷拍被告人在天台燃放煙花，以吸引被告人站到窗前，不慎卻引發了玉嶺城花園小區2號樓802室的火災。證人米柔為了躲避調查，在上次開庭作證的時候，意欲掩蓋自己的行為。公安機關已經將失火案移卷至區檢察院，即將提起公訴。米柔為了爭取良好的表現，已經將事情的經過予以交代，所以他所拍攝的丁麗麗飲酒的照片證據具有證明力。好，辯護人，你是否還有證據需要提交？審判長，辯護人還提交了一份關於被告人精神狀況的分析報告。被告人曾長期在一家叫以諾的心理諮詢機構進行心理諮詢。這份是被告人特約心理諮詢師的證詞。被告人長期處於抑鬱的精神狀態，經常無法控制情緒。被告人長期在這樣的一種狀態之下，應當不同於對普通被告人的對待，而只負有限制刑事的責任能力。公訴人認為，抑鬱狀態並不等同於抑鬱症。而且我國刑法規定的可以免責的精神病人的種類，也並不等同於醫學名詞中所有精神病人的範疇。被告人丁麗麗既不能夠被認定為限制刑事責任能力人，也不具備法定酌情、減輕、量刑、減輕處罰的情節，請法庭不予以採納。現在進入法庭辯論，雙方需圍繞主要爭議的焦點：被告人所犯究竟是交通肇事罪還是危害公共安全罪進行。首先，由公訴人發表意見。本案事實清楚，所有的證據之間能夠形成統一的鏈條。在本案中，被告人無證、醉酒、超速行駛，對社會公眾的人身財產安全持漠視態度，6死2傷，造成3個家庭支離破碎，面臨着長期的後續治療和護理問題，犯罪後果極其嚴重，社會危害巨大。根據我國刑法，可以判處10年以上無期或死刑。所以，綜上，請合議庭對被告人丁麗麗以危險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定罪，依法從重判處。被告人，你現在可自行辯護。你們想判我死刑？好，這就是社會對我的一場謀殺。我現在最後悔的事情，
就是没有当场撞死那2个记者。再后悔装死！被告人，请你控制好自己的情绪，冷静下来，注意你自己的言辞。这是发表你自己辩护词的时间，希望你整理好自己的想法，用文明语言陈述，否则将你即刻推庭。你清楚了吗？被告人由于一时冲动才有了以上的言辞，请不必作为参考证据。审判长，合议庭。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和交通肇事罪最大的区别是在于犯罪人的主观心态。刑法规定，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是一种故意犯罪，而交通肇事罪是一种过失性犯罪。被告人是一种过于自信的过失，即预料到结果，但是自信能够避免。这完全符合被告人的心态啊，而并非故意危害公共安全的行为。过于自信是基于被告人凭借自己熟练的技术、敏捷的动作、高超的技能、丰富的经验、有效的防范，而完全相信自己可以避免危害结果的发生。但在本案中，被告人既没有在国家认可的正规驾校培训学习过，也没有取得过机动车驾驶证，所以他没有自信的基础啊。有啊，被告人有驾駛汽车的實際經驗，只是過高了估計了自己的力量，以及在有記者追逐的情況下，他的目的是為了擺脫記者的騷擾，而並非故意威脅他人生命。公訴人在這裡想要提醒被告人的辯護律師的是：第一，抑鬱並不是法定酌情減輕量刑、減輕處罰的情節。第二，記者追蹤可以另案追究記者的責任，但這並不能夠成為被告人違反規定、危害公共安全的借口。第三，被告人的犯罪處於一個連續的過程當中。自從他購買了這輛車以後，其一貫的無證駕駛和多次的違章行為本身就表明，他從來沒有將規範、沒有將安全行駛放在心上，更沒有對社會公眾的人身財產安全給予足夠的重視。被告人在心態上就是對社會公眾的人身財產安全一直持有一種漠視的無所謂的態度，所以此次犯罪事出必然。公訴人將被告人的心態歸於故意，辯護人無法認同。正常人都不會希望主動發生車禍去故意奪取他人的生命。況且，被告人已與受害人的家屬私下協商，願意賠償每一位受害者50萬元人民幣。請合議庭慎重考慮。據公訴人了解，這部分賠償本來是由被告人的經紀公司天雷公司提出承擔，但現在天雷公司拒絕承擔，被告人本身也因為毀約而深陷巨額的負債，所以公訴人沒有理由相信他有能力拿出這部分錢。我賠。我願意替他全部賠償。旁听席不能隨意發言，如果要發言，要經過本庭的同意。我是他母親，我有這個權利。審判長，由於被告人的母親長期在國外未能取得聯繫，辯護人請求將其列入補充證人。辯護人在庭前並沒有提交申請，因此必須要徵求公訴人的意見。審判長，公訴人認為可以繼續。好，本庭同意。審判長，
我是丁丽丽的母親，就是丁丽丽那首红遍全國的歌詞裡所寫到的那個不要臉的媽媽。她用這首罵娘的歌，掙了一套房子，送給了她媽媽。爸，既然回来了，那就别走了。混蛋！你还知道我是你妈？你在外边把你妈骂成这样，我来就是把你给我的车、房子还给你，统统拿回去，我一个都不要。丁丽丽。想知道我为什么这么对你吗？在我心里，你就是杀害你父親的兇手。我恨你！我願意把這套房子拿出來，賣掉，賠償給受害者。我了解我兒子，我兒子不想讓大家認識我，但是我不怕全國人民都知道我是那個拋家棄子的母親。丁麗麗生性叛逆，缺乏教養，這是我的責任。形成的這種性格原因，是在10年前，丁麗麗的父親為了追回逃學打架的兒子，橫過馬路的時候，被一輛飛馳的汽車撞倒在地。最可恨的是，司機並沒有下車來查看，也沒有報警，而是絲毫線索都沒有留下，然後就逃逸，人間蒸發了。麗麗她爸爸被發現的時候，身體都涼了，那個場面慘了，真的很慘。我沒有辦法面對這樣的一個事實，所以我就把這個結果歸罪於麗麗。我很決絕地離開了這個家，讓我兒子帶着滿身的傷痕，慢慢地長大。在他最需要母親陪伴的時候，我離開他，沒有給他正確的教育和指導，才釀成今天的大禍。所以，作為母親，我是有不可推卸的責任。我在這裡向所有的家屬道歉，對不起，真的對不起。審判長，丁麗麗曾經也是一個車禍受害者的家屬，我是她母親，是我沒教育好她。我希望所有的家屬們，還有至高無上的法庭能給我兒子一次機會，我願意用終生來補償。工作人員，
你是否還有意見發表？公诉人没有。辩護人還有沒有意見要發表？沒有。被告人丁麗麗，你可以向本庭做最後的陳述。我認罪，我悔罪。我竟然忘記了，曾經我也是車禍的受害者。其實，在我的心裡，我從來都沒有忘記車禍對我的傷害。我現在只想跟大家說，酒令智昏，以我為戒。我相信法律會有公正的裁決。現在休庭。好，那麼咱们谈一下量刑。首先，无证、超速、酒驾、逃逸，性质已经十分恶劣了，并且以危險方法危害公共安全，情節又十分嚴重，加上是名人犯罪，又具有一定的社會示範意義，所以以上面這幾條看來，咱們應該判他死刑。可是要注意一下，辯護人他提到2點，第一點，那就是有記者追擊；第二點，是被告人他是存在抑鬱狀態的。這2點客觀的事實我們要注意一下。但是你看丁麗麗在法庭上，絲毫沒有任何想悔罪和認罪的態度，直到最後她的母親站出來幫她說了幾句話。雖然這個丁麗麗積極地提出了經濟賠償，這也符合減輕量刑的情節，但是我覺得這個案子給社會造成的危害性極大，所以我認為齊州市中級人民法院判決書經審理查明，現本院判決如下：齊州市人民檢察院指控被告人丁麗麗犯以危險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的事實及罪名成立。本院為嚴肅國法，維護公共安全，對被告人丁麗麗依照《中華人民共和國刑法》第115條第1款判決如下：被告人丁麗麗犯以危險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判處死刑，緩期2年執行，剝奪政治權利終身。庭院，你是要去看守所送判決書嗎？是啊。我也想去。走。太陽之下，皆有陰陽。社會各方面的法律意識還需增強。作為一個成年人，有必要理性思考。面對社會不和諧的音符，不要忘記自己最初是一個怎樣的人。原來判決書上還能寫這種東西啊！我不上訴，我伏法。其實你也沒必要自暴自棄。如果有重大的立功表現，也可以爭取減刑。丁麗麗，通過這一次審判，你心裡有什麼真實的想法？成名以前，我也就7、8個朋友。自從成名以後，每天都有70、80個人等着跟我交朋友。我是屬於一夜成名，
從我一出道，我就認識到，只要乖乖聽公司的話，我就能紅。只要紅了，我就能賺大錢。但是沒想到的是，成名以後，我發現我都不認識我自己了。我不知道我是誰。我好像變成了一個公司賺錢的機器。我就像是公司設計包裝的一個商品，所以我憤怒，我迷失，我被慾望吞噬了，也就成就了我現在的獸性。我用這種獸性來對抗外界對我的傷害。但是我忘記了獸性背後光明的一面。明星啊，有时候要承受普通人承受不了的压力，但是呢，他也能得到普通人得不到的所得。难道你得到的只有痛苦吗？我做公益，第二天就有人骂我作秀。我去幫助陌生的人，給他捐款，第二天就有無數的電話打過來，跟我哭窮訴苦。有時候我就覺得，這個世界上仿佛只剩下我一個人，我覺得特別孤獨。其實不是這樣的，真正喜歡你的人有很多，遠遠多過那些算計你的人。喜歡我，喜歡我，也不過是踏着我的屍體歡呼罷了。沒有一個人能夠真正了解我，也沒有人關心我。直到在庭審上，我看到你們在認真地為我辯護，在為我討論。我仿佛體會到了一種被尊重、被在意，一種久違的人間尊嚴。你真是這麼想的嗎？是的，而且我要謝謝這次庭審，還讓我體會到了我很久很久都沒有體會到的母愛。丁麗麗，我想告訴你，有許多人他們是真的欣賞你的才華，真的喜歡你這個人的。謝謝你們。謝謝。
需要有一封明信。哦，好，谢谢你啊。政法大学95级硕士生精英20年，再聚首同学会。20年喽，20年了。来，喝一口。哎，别喝，怎么了？这次我可不算认输啊！好，是，你没有输，你从来没输过啊。但是我也没有赢，对不对？我听说丁丽丽这个案子，你是免费给做的啊，大气啊！我图个名呗。图个名啊？我可不相信。虽然我们这20年啊没怎么联系，但是我最了解你，你无利不起早。那是以前，现在你还真不了解我。肺癌，肺癌？我得了肺癌。你得了肺癌？你別鬧了。我跟你開什麼玩笑？在幫丁麗麗辯護之前查出來的。真的？這人生的期中考試啊，我還沒輸。友誼萬歲！友誼萬歲！老朋友怎能忘記掉過去的好時光？哎，你們都皆大歡喜啦！我那個地溝油案子啊，哎，沒法判啊。怎麼了，牛老？牛老，還是證據啊！牛老，通過這個案子，我得到一個啟示，就比如說我們這個案子，它最開始是以交通肇事罪沒法判，後來我們改成了以危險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就好了。您要不試試也把您的這個案子直接改一個罪名看看？開什麼玩笑，哪那麼容易啊？哎，馬高松，過來！怎麼了？有道理，你打開了我一個死結啊！我去找祈願啊。吃什麼用什麼，關係到老百姓最切身的利益。從監管角度來講，食品生產的原料不合格，那就不行。產品質量的檢測固然很重要，但是原料的把關同樣也很重要。質量管理不能只停留在這個產品的層面上面，而是應該上升到生產過程、生產體系這麼一個層面上。是，但是這個案子，如果生產銷售伪劣產品罪，
證據不充分，那就不能判。我國刑法明確規定，法無明文規定不為罪，這是所有法律的一個基本法理。院長，這老牛啊，他可能是沒太說清楚，我補充2句啊。首先啊，咱們要搞明白這什麼叫明文。這個明文啊，就是透露着立法者意圖的条文。你說这个立法者意圖，連這個老百姓都能看出來，這地溝油它是有罪的，難道我們非得只能是叫做生產銷售偽劣產品罪嗎？那你們的意思是改變一個罪名判決？對，我說了，把它改成生產銷售有毒有害食品罪。這個豐百川啊，它生產的這個地溝油雖然符合現行的4級大豆油的標準，構不成生產銷售偽劣產品罪。可是它用的原料是地溝油，地溝油就是有毒有害的東西，所以它就屬於生產有毒有害食品罪。也就是說，把生產銷售偽劣產品罪改為生產銷售有毒有害食品罪。我算是看明白了。你們倆今天是跑我這唱雙簧來了，啊，我完全同意你們倆的提議。西州市人民檢察院指控被告人豐百川將生產的地溝油以食用油名義直接銷售給食用油經營者，使地溝油流入食用領域，其行為符合生產銷售有毒有害食品犯罪的構成要件。公訴機關指控被告人構成生產銷售偽劣產品罪不當，應予糾正。被告人豐百川在生產銷售的油品中摻入有毒有害的非食品原料，數額特別巨大，應以生產銷售有毒有害食品犯罪嚴懲。現在宣判。全體起立。豐百川犯生產銷售有毒有害食品罪，判處死刑，緩期2年執行，剝奪政治權利終身，並處沒收個人全部財產。現在休庭，將犯人豐百川帶下法庭。苏涵，罗总，啊，坐吧。什么事儿啊？判决下来了，丰百川判了死緩。判得好，替我撕掉了一塊狗皮膏藥啊，不錯。沒想到齊衡反倒幫我們解決了一個麻煩。是啊，齊衡幫我們解決了一個麻煩。可齊衡這個麻煩還存在着呢。我聽我朋友說呀，這齊衡啊，還想繼續挖豐百川的生產許可證是從哪兒搞來的。那怎麼辦？還能怎麼辦？想辦法呀。我呢找了人，打點了關係，把這事兒給捂過去了。這麼看，以後齊衡還會給我們惹出更多的麻煩。讓他惹，啊！我倒要看看這齊衡有多大的能耐。早上好。哎，齊安。啊。早安。早上好。早。小馬，這個入俄考核的時間啊要到了啊，準備怎麼樣？沒問題。
我知道入俄考試就是为了正规我们法官队伍，让真正可以审案的人回归一线。您放心，我一定会好好准备的。是啊，有时候法律，它不是技术，它是一种信仰啊。信仰？这个信仰啊，就是不是你一生当中要经歷過幾次重大時刻的考驗，而是在平時的生活裡，無人苛責的情況下，你的一舉手一投足的小事上，還能堅持你自己的底線。是這樣的。姐，有的時候啊，我老是覺得有力氣沒處使啊，好希望可以碰到幾個大案要案。大案要案，小馬，你這覺悟不怎麼地啊，老盼着我們齊州啊出大案出要案，壞事連連，是不是？沒準啊，你再多幹幾年，經歷的人和事兒多了，有可能你這個想法就會改變了。往哪兒變？不想再審案子了。不想審案？不想審案，那先進還當不當了？上進心還要不要了？我不是這個意思。我想說的是啊，早晚有一天你會盼着天下太平，那個時候你這個法官就坐在這個台階上，沒事幹了，然後呢，看着這個雲聚雲散，花開花落。你想啊，沒人犯罪了，沒有案子了，你還審什麼？這也許啊，就是我們法律人啊，代代努力的夢想。說的真好，不愧是奇人，覺悟真高。不過，目前這個社會還是特別需要我們法官的，需要我們不受干擾，做出正確的判決。刘法官，早上好。知道了，现在是嘛子？快递员工到齐了。一审检察院提起抗诉，觉得量刑。知道了，几点可定？9點，還有17分鐘。這些是去銀行補充的電信詐騙案的資料，數量較大。行了，放那兒吧，下周可定。昨天草擬的3份判決書已經發到你郵箱，我已經修改完，打印好了，你一會兒拿去裝訂一下，今天之內必須送達當事人。快去啊！神經病啊！早上好。早上好！哎呦，早上好！早上好！早上好！有好吃的，牛老。我就不客氣了啊！別客氣，別客氣，我包的銀耳湯。小馬，這什麼情況？我昨天晚上睡覺之前，我剛好包了一鍋銀耳湯，想要犒勞犒勞大家。喝嗎？哎，小馬。這個無事獻殷勤啊，嘿嘿。這沒有陰謀，肯定還有陽謀吧？牛老，真不是，我就是覺得吧，我們刑一庭最近這些日子一連拿下了那麼多起大案，我覺得非常非常的有成就感。我就是單純的想要給大家做點東西，好好犒勞犒勞大家。我想要感謝你們，讓我的工作那麼的有意義。小馬同志，你這個馬屁拍的呀，非常的有水準。劉月陽呢？他沒有來嗎？直接去的刑二嗎？哎呀，看來你還不夠了解這個劉月陽同志啊！人家不管春夏秋冬，雷打不動，都是8點40準時過來報告。你說像這種像齒輪一樣精確的男人，生活簡直是毫無趣味啊！你先別說人家無趣，你先好好看看他的結案率再說。哎，要比結案率，那比得過咱們家牛老嗎？那可甩好多中青年法官好幾條街呢，弄得咱們這些人想偷懶都沒這膽兒。這倒是，我也是沒辦法。這法官員額制考試馬上就要來了啊！不說咱們中院，就說咱們刑一庭吧，那心裡沒點底的，
已經走俩了，還有咱們這個趙副廳長，生病半個月沒來上班了，啊，我估計啊，多半是不會再回來嘍。你說壓了那一堆的案子，我要不努力行嗎？刘老啊，您说，凭您这经驗，需要害怕嗎？瞧你這馬屁拍的，經驗也不管用啦。你就說那個筆試吧，幾卡車都裝不完的理論，哎呦，我整宿的背得我都沒好好睡覺。年紀大了，小馬腦子不行了，記憶力不行了，我就跟你不比了。老，你這說的就不對了，你記憶好着呢，對不對？啊，对。哎，劉老，您看啊，您現在有我。還有馬拉松同志做您的左膀右臂，您就放心好了。咱們刑一庭在這個院裡明星法庭的地位是絕對不會動搖的。哎，我想要跟二位報告一下，從今天開始我就要去刑二庭了。啊？誰說的？怎麼調走一個劉月陽還不夠，把馬拉松也調走了呢？你別激動啊，這刑二庭不是缺人手嗎？那憑什麼總是我們刑一呢？不是還有刑三庭嗎？我跟你說啊，這馬拉松啊，也不能總在你那個庭吧？你讓他多去幾個庭，讓他長一長經驗，沒準啊能更好的幫助你。再說了，這是借調，啊，沒準這個案子辦完之後他就回來了，你這麼衝動幹什麼呀？七兒，我今天算是認識你了啊！這馬上就要員額考試了，嘿，太不地道，一點都不講究。Hello everybody， 来，哎，給大家準備了福利啊，見者有份兒，見者有份兒。來，說兩句啊，大家先放下手頭的工作。我王默代表刑一庭，今天就正式的把咱們小馬同志轉交給各位了。大家好，從今天開始我就要在刑二庭跟大家一起工作了，希望往後的日子大家都可以多多關照。鼓掌呀！鼓掌！劉洋，鼓掌！快！我給大家精心熬製的銀耳湯，希望大家可以喜歡。熬了一個晚上了，大家嘗一嘗啊，給點面子嘗一嘗。來，給點面子嘗一嘗。快，師哥，來，馬拉松，我問你啊，為了生命權犧牲家屬的知情權、同意權都運用什麼原則？法的第一原則。有幾個？3個。哪3個？我記得第3個。司法理論都複習了嗎？知道案例都研究了嗎？你天天研究這個銀耳蓮子羹就能通過員額考試嗎？你等着，我可以背出來。等你背出來。這些題有時間做完嗎？後面的分數都不要了嗎？你叫我一聲師哥，你是不是丟我們法大的臉了？行了，今天是你來我們刑二庭主審的第一件案子，千萬別給我丟臉。好，我知道了。蘄州市中級人民法院現在開庭。原審被告人羅成，男。1995年出生於燕水市三橋縣，漢族，中專文化，蘄州市濱海區興隆人力服務公司員工。2015年9月13日，因涉嫌盜竊罪被刑事拘留。被告人羅成，你有沒有收到濱海區人民檢察院濱檢刑抗2015 3號刑事抗訴書？收到。那其檢2支刑抗2015 54號支持刑事抗訴意見書，你收到了沒有？收到。原審判決書認定你犯的是什麼罪？處以了哪種刑事處罰？判盜竊罪，罰金人民幣5000。請被告人在說話的時候把音量提高一點，以便於我們的庭審。聽清楚了嗎？清楚了。根據《中華人民共和國刑事訴訟法》的有關規定，本院依法組成合議庭，在這裡公開審理刑事原審被告人羅成盜竊罪刑事抗訴一案。同志，我要进去一下。哎，你好，
这儿不能随便进。那你知道哪能停车吗？对面，那边有个停车场。好，谢谢同志啊。现在开始进行法庭调查。首先，宣读一下滨海区人民法院2015滨15刑初30号刑事判决書。滨海区人民法院审理被告人罗成犯盗窃罪一案，一审認定2015年5月14日12時許，被告人羅成在濱海區國興快遞公司分揀線上班之時起私心偷竊快遞。哎，这是你的。哎，这是你的。啊。你看现在头盔就没有了，是不是这个时候放进去的？是不是？是。走，带我们看一下现场。刚刚监控畫面的地點是不是這裡？畫面裡是不是你本人？來舉手指認現場。經鑑定，被盜的手工真皮復古絕版款哈雷頭盔，價值人民幣2499元。被告人羅成在開庭審理過程中，對於秘密竊取他人財物的犯罪事實無異議，並鑑於認罪態度較好，濱海區人民法院酌情從輕處罰，作出一審判決如下：被告人羅成犯盜竊罪，判處罰金人民幣5000元。原審被告人羅成，法庭剛剛宣讀的判決書和你收到的判決書內容是否一致？一致，一致。下面由檢察員宣讀刑事抗訴書。濱海區人民檢察院濱檢刑抗2015 3號刑事抗訴書，對被告人羅成涉嫌盜竊案，原審法院判決量刑極輕。本院依法提起抗訴，理由如下：原審被告人羅成犯盜竊罪，數額較大，依我省現行指導意見規定，應處拘役3至6個月。我院認為，原審法院在對被告人羅成量刑時，沒有充分依據該指導意見，嚴格執行。弟弟啊，哥，你是什麼人？啊，對不起，我來晚了。他是我弟弟，我把證物帶來了。肅靜，既然你是被告人的親屬，就請落座旁聽席，不得隨意的干擾法庭的秩序，不然將對你處以罰款或者刑事拘留，退出法庭。聽清楚了嗎？啊，那我先交罰款，讓我說一句話好不好？法官大人，我必須得說呀，這就是我弟弟偷拿出來的頭盔，現在我找回來了。該罰罰，該賠賠。法官大人，你不能讓我弟弟蹲監獄呀！我求求你了。旁聽人員，本庭再次重申，雖然你作為被告人的親屬，但是你也不可以隨意的打斷法庭的審判。執庭法警，請記錄：擾亂法庭秩序，罰款500元。如果說你下次再犯的話，我就只能請你退出法庭，對你進行刑事拘留。你聽清楚了嗎？啊，明白了。請坐好。請執庭法警接管物證。好，檢察員請繼續。為維護司法公正，故依照《中華人民共和國刑事訴訟法》特提出抗訴，請法院依法判決。公訴人宣讀抗訴書完畢。原審被告人羅成，
你对公诉人刚刚宣读的抗诉书是否有异议？我对判决无异议。我认罪，我也服判。但是既然原审已经判我不用坐牢了，我也悔过了。我哥也把头盔拿过来了，我也愿意还给失主。我就只求法庭能给我一次机会。检察员是否要对原审被告人进行询问？被告人罗成，你在一审的庭审阶段对所供的犯罪事实是否属实？属实。我认罪。你为什么要拿那个头盔？后来头盔去哪里了？那天我看着那快递箱上面写着绝版头盔，其實我也不懂，但是我知道哈雷這個牌子呀，我覺得是個好東西，我就想拿給我哥看一看。為什麼要拿給你哥哥看？正好第二天是我哥的生日，我就是想拿回去讓他高興高興。嫂子，我哥呢？哎呀，那不在那兒嗎？啊，給。哎呀，這回來就回來，還買這麼多東西幹嘛呀？我哥不過生日嘛。哥，出來，快，我有東西給你看。小程回來了。帥不帥？真皮的。喲，還是哈雷的，好東西啊！哥，你戴上。哎，你。嚯啊！我朋友借我玩2天啊，兜一圈去。不行，我這幹着活呢。走吧。哎，你倆去哪兒啊？這活誰幹啊？怎麼樣，哥？有沒有一種騎哈雷的感覺？讓我感覺一下啊！哎，你別說，還真有感覺。再換個包子，太帥了！剪刀手。我就想把頭盔拿回去玩2天，我就送回來。回到城裡，我再馬上把它封裝好，我給客戶送過去。我想應該也不會出什麼問題。後來那個頭盔去了哪裡？也是個意外。哎，老婆，哎呀，媳婦兒，哎，哥，今天這麼高興，咱們得喝點啊！我買酒去。哎，一起去。今天那麼高興，咱哥倆必須得好好喝點。好嘞，老婆。哎，你倆這剛回來又出去啊？哎，真是。老闆，哎，您這頭盔怎麼賣啊？哎，這頭盔啊，你哪兒拿的？這頭盔好像不是我家的。就在那兒拿的。這好像是我嫂叔的。哦，是這樣啊，老闆，我那頭盔啊壞了，你這兒500塊錢你賣我得了。我嫂子說，這個客人他不是熟臉。我追出去找了好長時間，我都沒有發現他的蹤影。我和失主也私下裡聯繫了，我還主動提出要直接賠償他現金，可是公司就直接報了案。法庭，檢察員沒有問題了。好，下面進行舉證環節。檢察員是否有新的證據提供？沒有新的證據提供，對一審法院的證據予以認可。原審被告人，你是否還有新的證據可以出示法庭？有，我願意把頭盔歸還給失主。不簽，我們絕對不能簽。你是不是腦子壞掉了啊？還讓我們簽什麼諒解書？走走走，趕緊走。這樣。侯三姑姑，你先別着急，咱們今天也不說話，讓病人好好休息，好嗎？
洪森姑姑，你的愤怒我是理解的，但我也想请你理性的想一想。想？哼，有什么可想的？我哥哥两口子一下子就这么没了，谅解有什么用啊？啊？我哥哥能谅解回来吗？没法谅解。您看看您侄儿现在这个样子，您是打算照顾他一辈子吗？他这以后方方面面总得花钱吧？您要是签了这份谅解书，丁丽丽可以赔您100万。如果不签的话，1分都得不到，法院是不会判赔精神损失的。所以你好好的考虑一下，您侄儿以后要怎么生活。不好意思，先接个电话。喂？什么？